欢迎来到 K 哥研究室，我是 K 哥。在中国西部有一座神秘的山脉，一直被认为是万山之祖，世界5大龙脉之源。中国神话中不时出现它的身影，它就是昆仑山。同时，这里还是古代神话中西王母的居住地，许多神兽在此处修炼，众人修仙登隐都是要受它掌管。长江和黄河也是发源于这里。但你可能不知道华夏最神秘的昆仑山压根儿就不叫昆仑山。神话中那个真正的昆仑，从战国时代开始一直到现在，人们已经找了整整2000多年。因为司马迁在《大渊传》中说，昆仑高达1200公里。要知道，目前世界最高峰珠穆朗玛峰也只高出海平面9公里。那既然昆仑这么大，为什么从古至今都没人能找到这座神秘的大山？如果它并不存在，那为什么2000多年里无数的古籍都对它进行了详细的记载，而它的真实位置又在哪里呢？让我们进入今天的故事。时间回到1979年，为了调查和证实神话中的昆仑山，一支中国考察队奉命在昆仑山附近考察。就在这天，几名工作人员在外出时，发现了一具躺在山石上的动物尸体。这具尸体的体型十分庞大，而外形跟人有些相似，身上却长满了毛发。被发现时，它的皮毛已经被烧焦。可是之前这附近并没有发现火灾的痕迹，科研人员认为它可能遭遇了雷击。于是就想把这只巨兽带回去仔细研究。可就在这时，树林里突然冲出来另一只巨兽，它不仅体型巨大，而且十分狂躁，不惧枪弹。短短交手的瞬间就有几名队员受伤了，一帮人也只好暂时撤退。可等到大家组织了更多人手去搜寻的时候，却什么也没找到。由于大家以前都没有见过那种巨兽，于是有人怀疑，那有没有可能是史前生物呢？但是后来它一直都没再出现过，所以这件事到最后也就不了了之了。虽然昆仑山的巨兽不再出现，可是其他危险一直存在。他们进入的地方名叫纳伦格勒峡谷，位于青藏高原海拔3200米以上，全长105公里，宽大概有33公里。峡谷内湖泊清澈丰盈，绿草如茵，鲜花盛开，景色十分美丽诱人，但却是个令人谈虎色变的峡谷。因为进入其中的人和动物无一例外都会遭到死神的威胁，以至于当地牧民称它为死亡谷。相传在昆仑山生活的牧羊人宁愿让牛羊没有肥草吃而饿死在戈壁滩上，也不敢让他们进入昆仑山内的死亡谷，因为谷内四处遍布了狼的皮毛、熊的骸骨、猎人的钢枪及荒丘孤坟，那里有让生物瞬间死亡的东西。就在1983年，青海省阿拉尔牧场的马群无意间走到了死亡谷里，牧民无奈之下只能进谷里去寻找马群。可是几天后那些马群相继走出了死亡谷，而牧民却一直不见踪影。为了找到牧民，人们壮着胆子组织起来进入了死亡谷，结果却在一座小山上发现了他的尸体。只见那牧民衣服破碎，光着双脚，怒目圆睁，嘴巴张大，猎枪还紧紧握在手中，一副死不瞑目的样子。但他的身上却没有任何伤痕或者是被袭击的痕迹。不久之后附近的考察队也遭到了死亡谷的袭击，有人发疯，有人凭空失踪，当地一时之间流言四起，大家都在说，这里真的是传说中的昆仑山吗？为什么《山海经》中的地下之都，神的居所会变成死亡禁地？后来一些人发现，原来这里压根儿就不叫昆仑山，我们被误导了2000年。故事大概是这样的。《山海经》中说，昆仑之丘其实是地下之都，是天帝和众神在人间的都城。那昆仑在哪儿呢？《山海经》又说，在西海之南，流沙之滨，赤水之后，黑水之前。如此详细的方位描写，根本不像是凭空虚构的一座山。这也让历朝历代那些想要寻仙求长生的帝王们趋之若鹜。公元前138年，汉武帝听说昆仑既是长江和黄河的源头，又是仙境，于是立马派遣张骞出使西域，一路查探黄河源头，认为只要到达黄河源头，那就一定能找到昆仑山。而张骞也不负所托，从长安出发，一路向西，经过新疆，到达了中亚的大湾国，它位于今天的费尔干纳盆地。随后再经历千辛万苦返回，结果汉使在源头地区根本就找不到那神奇的大山，却在附近发现了一个叫于田的地方。而张骞所说的于田，就是我们今天叫
叫的和田。张骞没有办法，只好把于田盛产的玉石带了一批回来献给汉武帝。《史记·大湾传》说，汉武帝查不出昆仑的位置，心有不甘，便按古书“明何所出山曰昆仑云”的记载，把于田附近的山脉分为昆仑山。而现在我们地图上标注的昆仑山，那就是汉武帝命名的。这也导致后世很多人相信黄河是发源于西域，然而这实际上就是一个大误会，因为西域的河并非黄河，而是塔里木河。西域人将塔里木河和黄河混淆了，然后又误导了张骞等汉朝使者。不过汉朝人却相信了，他们认为黄河发源于于田南山，然后向西流，再转而向东流入罗布泊，接着形成暗河，从地下涌入了甘肃黄河。但是根据现代地理考察证据表明黄河的源头是来自于青海的腹地，在巴颜克拉山北麓的约古宗裂盆地，海拔约5200米，分南北2源，自西向东分流。同时，青海省玛多县也被称为黄河源头第一县，而和田位于新疆塔里木盆地的南端，从和田到玛多县的距离相隔整整2000多公里。如果用汉武帝的结论，那个错误的黄河源头来断定昆仑山的位置，那当然也就是错上加错了。而且最重要的是，《山海经》当中根本就没有说昆仑山这3个字，而是昆仑之丘。所以严格来说，我们现在地图上的昆仑山只是昆仑之丘的山寨版。那么真正的昆仑到底在哪儿呢？又长什么样呢？《山海经》中记载，昆仑之丘是连接天地的天梯，一共分3层。1层是凉风山，登上去能够长生不老；2层名为玄圃，人登上去就有了灵气；3层便是昆仑之巅，登上去可以立地成仙。而《淮南子》中记载，女仙西王母就居于昆仑之间，有成千里，玉楼12，左是玉女，右是雨桐。昆仑瑶池是西王母居住的地方，周围长满了神界的花草，泉水清冽如美酒，瑶池边长满了可以做长生不老药的各种植物和矿物。而且这里的山上还有一种叫做木荷的稻子，木荷有4丈高，无需播种，每年就能自动生产稻米。巧合的是在2004年陕西好滩出土的一座东汉墓葬中就有一幅汉代的西王母宴月壁画，颠覆了考古界对昆仑的想象。壁画中的昆仑山形象是5座笋状的山峰，通过蘑菇云状的灵芝云柱与天庭相接，2个羽人侍奉在西王母左右，御于驾兔驰龙的各路神仙们在向他们飞奔。然而这样的昆仑仙境真的存在吗？为了找到答案，所有的考古研究者翻遍了大量的古籍，最终他们将目光投向了太空。如果你拿起现代的地球仪，从太空的角度来考虑昆仑山，你会发现，只要将地图放大一点，《山海经》中的西海可能是地中海，流沙指的是撒哈拉大沙漠，记载中的赤水之后，黑水之前，赤水指的是红海，黑水指的是黑海。有神人面虎身，有文有尾皆白，这不正是狮身人面像吗？《山海经》说其下有弱水之渊环之，则是埃及南面的尼罗河，而记载的其外有炎火之山，就是非洲最危险的尼拉贡格火山。昆仑山则被认为是金字塔。不过这种观点属实有些大开脑洞，因为光是说弱水是尼罗河这一点就不太对了。《山海经》中明确表示，弱水是指环绕昆仑的巨大深渊，它将昆仑与凡人世界隔开。但是从字面意义来看它指的是浮力弱甚至没有浮力的水。正因为有了弱水，凡人的船无法渡过河流前往昆仑，一旦有物体进入其中都会沉没瓦解，所以弱水根本不是什么尼罗河。不单单是这样，在《淮南子》中描述围绕昆仑的弱水也被称为丹水，据说凡人只要喝了这种水就会长生不老。可如果这么看的话，无论是昆仑还是弱水这种神奇的水，在我们这个世界恐怕都是找不到的，也是凡人无法触及到的东西。但有一些人考据后认为，昆仑其实是今天甘肃安西县南的昆仑帐，因为在战国时期有一本名为《穆天子传》的游记，这是一部记录周穆王西巡事迹的著作，书中描述了周穆王率领7个精选的勇士从宗州出发，跨越漳水，经过河宗、阳淤山、群玉山等地，一直向西到达了昆仑山，并且见到了西王母，与西王母一起宴饮交流的故事。北宋史学家司马光就按照这个路线推算，认为周穆王到达的昆仑山是今天甘肃安西县南的昆仑帐，而不是今天的青海省。但实际上昆仑帐是一座不太引
引人注目的小山，因此这个说法也就只在甘肃地区广泛流传。直到如今，关于昆仑山的真正位置有太多的观点了。比方说秦汉时期认为于田的南山是昆仑山，西晋之后到唐朝认为祁连山才是昆仑。直到现在，昆仑山到底在哪里，学术界依然是争论不休。因为不管是哪个观点，总有无法对应的漏洞。但是作为万山之祖，华夏文明的源头，只要我们不忘初心，不忘先祖，昆仑山就一直存在于我们每个人的心中。好了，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 K 哥，我们下期再见。